可以应用的字眼就会来的比较多一点。对。Ladies and gentlemen, I'm right, 李嘉豪，土银能人 ，and I'm left, 陈俊成，台湾师大，陈俊成主持。那么，陈俊成呢，是左手指派他在准决赛呢，是打败了陈彦准，也是直落而获胜啊。是。Service over, one love。那么事实上啊，他在七战全胜的过程当中呢，每一场比赛都是直落二打败对手，啊。那李嘉豪呢，是除了在16强打败洪景义是经过3局的鏖战，其他6场比赛也都是直落二获胜的。哦。2-1。当然李嘉豪也罢，李嘉欣也罢，他们的父亲啊，应该国内的羽球应该都是非常的了解，都是过去非常有名的男子单打在国内的第一把好手李牟洲先生了哈。所以他们等于算全家人都是甲组选手，应该多不多？父亲李牟洲，母亲陈小丽，姐姐李嘉欣，他自己李嘉豪，都是甲组选手，在国内应该这样的案例应该不多哈。哦，不多，不多哈。哦，对，几乎来说是连父母亲都是甲组的话哈，几乎是只有他们一家人了。嗯嗯。好，但是如果说兄弟姐妹都甲组的话，当然就是有，就是李嘉斌。嘉豪，还有就是嘉谦，他们一家人兄弟都是姐妹，都是甲组的球员。嗯，另外当然像戴资颖姐妹啊，应该也算是，两个姐妹都是甲组选手了。另外还有陈柏伟跟陈玉杰啊，这对兄妹档啊，也是算是兄妹，都是甲组球员。对，他爸爸也是。他爸爸叫陈进达，就是比我们小2-3届的这个。也算，他爸爸当初也算是一个国家级的选手，国家队的选手。嗯，哇，这非常漂亮的一个大对角的斜线攻击啊，直接落地得分。是。竞赛组报告，请辅银北师大林佑贤、和富国子大林嘉轩至竞赛。那么李嘉豪在准决赛时打败了黄玉佑，黄玉佑去在上，等于是上一个104年第二次排名赛，在乙组也是拿到第4。那待会他要碰到的是陈彦准，如果能够获胜的话，才有机会能够转甲组成功了。是，刚刚我们台湾话讲说登短了。乙组的话，这永远都是好像都是最寒的一样。是，所以那一场球肯定会比这一场球要来得精彩。嗯，因为就是一翻两瞪眼，输了就没有。对，必须从头再来。所以要付出同样的这个心血，你再重来一次。而且机会其实往往就是有的球员哈，就是如果到场场这样子4强8强输掉了以后，到这个阶段哈。你的心理就会出现问题。所以过去在乙组阶段啊，真的是可能感觉上在至少在心理状态来讲，会觉得是难度啊会比甲组更高一点啊，压力了，因为有压力，等于是升学考试吧。对。好，现在穿白色球衣的这个李嘉豪啊，有点慢慢打顺手了哈。这一波连得4分的攻势啊，已经追成了平手。这是双方在1-1平手之后的再一次平手，也是第一局的第二次平手。之前呢是陈俊成啊，是掌握了整个优势。而且陈俊成的年纪经验应该也比较丰富一点。哦，这球有可能是界内哦。嗯，陈俊成有点稍微。这一球应该算大意了，是。这球落点不错啊。Service over。过往击退，而且
球有点软绵绵的、轻飘飘的，让对手李佳豪呢很难去猜测啊。是。像这个球就是有一点是手的动作没有那么标准的位置，所以整体上来说哈，就是跟甲组的这个落差还算是蛮大。对。当然对李佳豪来讲啊，这等于是在这个家学渊源的这个培养之下啊，等于他之前在去年的11月、12月跟他的姐姐啊，同时参加了意大利国际赛、爱尔兰国际赛、威尔斯国际赛以及苏格兰大奖赛，连续四个比赛跟姐姐一起搭档混合双打。你看这个经过等于是一个特训，然后回来参加这个排名赛，就一举能够打到冠亚军决赛，这等于是之前的特训有了一些效果哈。应该有，就是视野更扩广一点，打法可能会就产生了一些变化。9-10。好，刚刚李佳豪呢结束了自己连得7分的攻势。陈俊成一度是领先多达4分，现在反而是在落后1分。好，角度太大了。对，好，让李佳豪呢是以11-9啊，这个等于是2分的领先来到了第一局的休息时段。感觉的确两个人拿到了这个甲组的资格之后啊，尤其之前呢大概在1个多小时之前确定他们能够升甲组了，那种兴奋之情好像已经掩盖了对这场求胜的意志了啊。这个确实就是当然如果说我们知道说乙组最精彩的哈，即使不是这一场冠军赛，即使应该是在准决赛或者是30名之争了，算是不过对很多选手来讲，如果说我们谈自我挑战的话哈，如果在一个比赛里面留下一个非常完美的这个距离，这是这金钱也换不来的，是没错。无论如何，这场比赛获胜的一方啊，换句话说，一定会留下完美的距离，会八战全胜封王了哈。好，这个角度不错，显然是扑救，没有过网。这球还是打爆了，是。Service over, 13-10。所以全国排名赛啊，有时候这个的确在，尤其在乙组的部分啊，准决赛的这个强度啊，也许真的比冠军赛要高一点啊。对啊，除非说我们的赛制改变啊，每年在乙组冠军呢、只能有一个人进甲组、可能那个拼斗的情况就不一样、那当然了、其实在我们的年代是这个样子啊。好，等于是第一名才能只有一个名额，没有双打，没有的，没有升甲组啊。换句话说，双打没有所谓甲乙组之分，应该这样讲。没有，有乙组，但是乙组的没有升，没有，你就算冠军也没有升甲组。对对对。所以那时候就是我们之前的话是只有一年只有一个升甲组。所以那时候其实难度当然没有人这么多，
对，啊，我们那时候大概都是只有五六十个人左右，这个比赛，啊，人没有这么多了，对，啊，但是相对的就是一年只有一个，嗯 ，service over，现在我们就是一年一次排名赛有七个，但是一年算是有十四个可以升甲组，嗯，一年等于十四个。就是当年您那个年代排名赛有只有一个，没有排名赛，一年只有一个总一年，一年只有一个，就是只有男单冠军，到最后是再来就是男双冠军可以升，再来就是冠亚军可以升，但是男单你那个男双的冠军可以升，就是到最后变成是一年四个，所以那时候是升甲组真的是好像在考状元，对。现在一年等于男子单打的话，一年可以升六个甲组，是啊，女的话也是六个人，就十二个人了，是啊，你还包括双打，双打的话是前两名升甲组了哈，那等于也是六个人了哈，八个，嗯，六个十二个人也算，因为有三组，等于等于总共第一名是六个人，第二名是六个人，总共十二个人。换言之，一年总共十二个人，二十四个人，加上十二个，等于一年只有三十六个人参加。现在他是多了，男双是双打是冠亚军，就是一次的冠亚军，第四名没有。对，所以一次是四个生日，那当然一年两次八个。对，所以全年呢。不管各组的选手加起来呢，总共应该算是三十六个选手啊，可以升成甲组选手。那现在等于算量产的阶段了。但三十六个这个甲组选手当中，你不能要求说每一个人都好像都会发光发热，就但是它是必要的过程，但不是每一个人都是能够达到非常理想的成绩。哦，刚刚非常漂亮，是李佳豪在空中拦截把这个球直接。打入界落地得分。其实竞争的激烈哈，大致上来说哈，应该都算是一，因为现在确实竞争非常激烈。还是打挂网啊，原来在第一局大部分时间处于领先的秦俊成呢，来到了第一局的后半段呢，现在反而是大幅度的落后给了李佳豪。是，所以整体看起来还是李佳豪的基本动作、基本功比较好。不愧是家学渊源了啊。那么如果说李佳豪顺利的打败陈俊成的话，等于是兄妹同时拿到这个排名赛的冠军了哈，一个是甲组女单的这个甲组，一个是男单的乙组冠军啊，这也应该算是羽球界非常少见的一个现象哈。哦，这个应该羽球界以前没有，应该以前没有。对，当然比较难以去考证的。对。当然，但是如果就个人的印象的话，哈，是姐姐单打冠军，这个弟弟男子乙组的这个单打冠军应该是没有。对，因为这个所谓的这个不管是兄弟姐妹档同时打比赛的，都是甲组球员的机会，也不是说太多了啊。而且他们都是同时在，而且在同一年拿冠军，那真的是。一个非常少见的记录哈。第一局呢是刚刚陈俊成一个扣杀出界，让李佳豪是带着21-16率先拿下了第一局啊，取得一个非常好的开始。休息一会儿，待会儿再回到第二局的比赛。
这位是陈俊成。无论如何，这两位选手刚刚在一个多小时前在准决赛呢都打败了对手，已经确定他们可以晋级甲组选手了啊。按照比赛的规定，在排名赛在乙组啊单打部分名列前三名的选手呢都可以晋级甲组。换言之啊，一年两次排名赛，一年从男单、女单、男双、女双、混双一次排名赛产生18个这个甲组选手。那么两次排名赛就产生36个了，是啊。那么排名赛呢？过去早年据说是，有一次、两次，还有年终的这个总决赛。有啊，那从民国93年起开始，取消了所谓年终的总决赛，是就是分别办了一次跟第二次排名赛。是，自民国93年开始，现在进行到了105年了，今年算是第13个年头了哈。是。换言之，这13个年头来，一年产生13个甲组选手。那么，在这个等于13个年头的话，等于就会产生等于468名甲组选手，真的非常多了哈。是。那么，当然今年，这个加上这个18个，等于只有这个450个了，也是很多了哈。嗯。是打挂网，是，所以相对的陈俊成的失误会来的比较多，这就是我们说的，就是在整个这个基本功的扎实哈，确实是李佳豪比陈俊成要来的好。对，在刚刚廖志贤老师特别谈到这个李佳豪穿白色球衣啊，现在镜头带的这位选手，他的基本功好，从哪里可以比较明显的展现出来？哦，对，其实你看他的动作的稳定度。还有就是在跑动的这个稳定度，确实是比这个陈俊成要来得好，啊，那陈俊成有可能就是也是我们刚刚所说的，就是他之前通过的，就是在四强的准决赛的时候，是不是这个整个强度就会出现一点落差？对，那么刚刚其实在四强赛的时候，陈俊成是打败了陈彦准啊，是直落二。两局让对手得到27分，其实照理来讲，在从比数看起来，尤其第二局21比10，其实赢得也不会说太辛苦。太辛苦，嗯，对，嗯。所以，有的哈，他的这个球员，他到最后就是，如果认为说他不可能会赢到这一场的时候，他前面晃掉。嗯，他干脆去3、4强。对，准备3、4名啊。是。那么，刚刚在李佳豪在准决赛打败的黄玉佑。啊，在上一次的排名赛也是第4名啊，当然待会儿在这个3、4名之争啊，等于一定是一场恶斗。我们讲说哈，黄玉佑迎战陈彦准，应该算是一场攸关这个进入甲组这个窄门的一个生死斗哈。所以如果说哈，他如果说认为说不赢的话，大部分来说哈，你认为你的实力会在四强的时候，你认为你的实力落后于对手，有可能就是到最后黄掉。嗯，的确，在四强的时候呢，黄玉佑呢也是等于两局也是得到24分而已，输给了李佳豪。是，换句话说，待会儿可能对黄玉佑跟陈彦准来讲，双方可能都做好了这个最后一战殊死战的准备了。5-6。李佳豪是好像是，应该是高二的学生哈，应该看起来他的这个他的身材体型真的是蛮适合打这个羽球的哈。他在很小的时候是在南部跟着祖父祖母啊，在到最后在上学的时候，爸爸他们妈妈才把他接回来啊，所以也就。
在跟着这个祖父母的时候，那时候可能就是在整个身体上比较瘦弱，但是回来的时候，爸爸妈妈在跟他慢慢的这个调养，在整个，那确实在整个，所以他小时候他都一直跟着他爸爸妈妈叫我哥哥，他认为我的名字叫哥哥，所以他看到我就叫哥哥。我刚刚这个，我们刚刚开个玩笑，不过廖志贤老师这种说法会不会这个李家豪的父亲李摩托先生会有点怪自己的爸，就没有把孙子照顾好吧？不是，因为他在乡下了。对啊，哦，在乡下了，不是这个样子。哦，那当然的，祖父母可能就是对自己的孙子会比较算是，像我也是一样，对自己的孙子都会比较溺爱。对。但是有时候就是舍不得，就是会对这个跟父母亲的感觉。那父母亲他确实是回来的时候，他是很小，在几乎来说幼稚园的时候他就开始练基本动作。所以这个所以他的基本功非常比较扎实，就是真的是非常小的时候，就是李摩洲就一直非常，而且非常严格。等于是有这样的一个羽球环境啊，父母亲不断的在身旁提点耳提面命之下，他等于是羽球的基本观念已经升值他的这个内心世界了哈，所以打起球来啊，所展现的都是比较成熟的一些动作跟球风。是啊，所以有一些球他确实跟得比较到位，而且动作上做的就别没有像是陈俊成在有一点你会感觉到一些动作稍微比较松散一点点。所以他的失误就相对来的比较多。这球也是往前球处理的不错啊，刚好过网击坠，让李家豪跑了很长的距离，还是没有办法把这个球救得好。比分应该是来到了10-8。好，陈俊成最近打了一波9-2的攻势啊，从落后4分，现在反而是领先对手3分，来到了第二局的休息时段啊。当然，对陈俊成来讲，他年纪比这个李家豪大一些哦，应该照理来讲，这个球场的经验应该可以克服他技术上的一些问题了。其实陈俊成的打球的，其实他的变化相当的多，相当的好，他的手法应用。那我们是所谈的，就是他有一些球他没跟到位，所以你会感觉到他的打起来好像比较松散一点。其实他的这个往前的变化，还有这个攻击的变化，还是能够达到这样的一组，达到这样的角度，其实都是有一定的水准的存在。对，换句话说，他以他的身形哈，以及他的打法，其实如果施以这个适当或者严格的训练，应该是具有发展潜力。还是有的，就是看他自己的心态的。对，所以你看他这些球，其实他处理的就是变化性非常的好，就是稳定度不够。9-11。好球，这球好像有点那个点杀的味道，来速度来得非常快，出手速度非常快，而且角度掌握得非常好。好球，这球也是吊得非常漂亮，是一个标准的虚攻球，骗到了这个经验比较稚嫩的李家豪。这球，这球应该有机会做扣杀的
竞赛组成绩报告。这球啊，很明显的李佳豪被陈运成呢是前后左右不断的调动，是脚步也稍微慢了一点啊。在这段期间从，陈俊成2-6落后的情况之下呢，事实上他打了一波12-3的攻势啊。哇哦，运气真好，嗯。15-9，请辅赢北师大林佑贤选手至竞赛区。竞赛组报告：10:30开始。啊，漂亮！嗯，这个球啊，在这个强攻跟虚攻之间的游走啊，哈，是，而且角度显得非常好。对，嗯。诚如廖志全老师所说的，的确，这个陈运成的打球的这个变化性是比较多一点，当然跟他年纪比较长一点点啊，经验比较丰富，或许有点关系。好，应该是这。嗯。如果说拿到甲组球员资格的话，应该国内的以后的等于在排名赛，如果你能够再打到前几名，你就机会当国手。对，因为他当国手，他必须要是甲组的球员。对。哦，这个是最主要的门槛嘛。嗯。那么换句话说，除了通过甲组这个门槛之后，接下来就要往国手之路来冲击了嘛？哈。对。在这段期间，李佳豪，李佳豪的这个得分好像有点稍微打住了啊。是。啊，可能是李佳豪的脚出现了一点问题喽。黄顾也进来。对。会不会是刚刚在，应该说是在准决赛的时候是使尽太多的力了？啊，不过对高二的学生啊，等于现在只有17岁左右啊，或者甚至还不到17岁，不满17岁，如果就感觉上如果太多的运动伤害，的确对他的未来的所谓的国手之路或者成为一代名将之路，多多少少会有一点影响。所以咱们运动保健应该很重要。哦，当然了啊，所以运动这个防护绝对是相关的，因为现在来说哈，大部分来现在比较好的哈。就是现在就是土银呐，像何库他们哈，其实都有这个防护眼，他们都自己聘防护眼，啊，所以随时可以去掌握他们，随时可以给他们，甚至以按摩治疗做护肩。对，而且现在很多这个体育的这个专业学校呢，也都设有所谓的运动复健系了哈，对我们运动员的保健啊，伤害的治疗，运动伤害的防治，也都下了很多的功夫啊，希望我们的运动员啊能够得到妥善的照顾，进而延长他们的运动生命。是，尤其是最近这一两年哈，长庚医院对这个国内的运动防护这边要提供了很多的协助。你像戴资颖，他们都是有长庚就派有这个专门的运动防护也在跟着他，啊，像可能周天成可能现在都有了，啊，这些就是长庚医院提供的非常好的这个对我们的运动员的这个运动防护的协助。嗯，最后应该还是国家买单了哈。哦，长庚医院买单。长庚医院买单哦，这那真的要对长庚医院竖起大拇指了。对，没错。真的不太容易啊。的确很多这个医疗单位啊，很多做了很多义举啊，对运动员的照顾啊，也的确让我们非常敬佩啊。是。那过去在随荣总啊，有位这个杨天放医师啊，或者韩义雄医师啊，他们的确对运动员的照顾也是大家有口皆碑的。是，你说像长庚医院的这个，随着这个球员出国，这个费用也长庚医院付。哦，那真的更不简单。那么对。应该说，我们体育署或者是体总乃至于奥会都应该颁发这样的一个奖状奖杯给长庚医院。对，所以他必须要提供，你是必须要提供出哈，
你是真正的具有潜力而且国际优秀的选手，他一年有多少个这个专业防护的这个名额让你去申请，而且你在这个他就是一直跟着你在跑。 10 19，当然，如果说，你成绩打出来了，的确，国家对你的照顾就会这个越来越多了。这是我们国家体制的发展的必然，所以你得自己先努力啊。当然，国家才照顾你，不像很多像，譬如说像中国大陆，等于是啊，国家举国体制，国家集体来照顾。可能我们因为这个社会体制、国家体制的不同，有不同的发展模式了。运动对运动这一块来讲。像过去卢彦勋呢，在还没有拿到温布顿前八强之前，大概也没有什么人知道他，也没有什么人好像特别关照他。可是现在情况就不一样。那当然。对，在五六年前拿到这个温布顿的这个男子单打前八强之后呢，等于各方面的赞助、各方面的照顾，等于都是像雪片一样的飞过来。对。资源都跟着下来。那当然了，其实一个运动员就是，你大家也都认为说，有的家长认为说，你为什么不阻止我的这个孩子？但是你要怎么样证明说你的孩子是天才？对对。好，那最主要的就是你已经有做了非常充分准备了以后，等待机会的来临。对。好，那机会来了，你才能够去掌握。对。Service over20。像。刚刚我们特别谈到李佳豪跟他的姐姐李佳欣哦，在去年的十一月、十二月到欧洲去打了实战的比赛，想必都是李爸爸买单的。啊、当然了、啊，因为你这个哈、哦，你就必须要先付出。对。所以有时候像这个羽球的这个球员还好，因为毕竟有时候往往还有球团还可以帮助你。对。像网球确实就非常辛苦。那刚开始你都必须要去自己去支付，所以这个费用相当的大。所以其实现在李佳豪也是拥有土银的资助了哈。这个李佳豪，那么陈俊成倒是台湾师大就是比较没有对。漂亮，这是等于是斜线打对角的虚空球，让陈俊成以21-14扳回一城。双方虽然说打起来感觉上是有点是礼尚往来，不过还是在暗藏较劲当中。好，我们休息一会儿，待会来回到第三局的比赛，是一较高下的比赛。李佳豪，那么他在前两局呢，跟他的对手陈俊成打成1-1平手。现在比赛来到了第三局，先交换场地，穿蓝色系列球衣的就是陈俊成啊。Final game， 穿白色球衣现在面对镜头的是李佳豪，他是李佳欣的弟弟。那么在昨天，他的姐姐已经在女子甲组单打拿到了冠军啊。如果他能够拿到。哇，这球，大角度啊！对他来讲，其实这是一个写记录最好的机会啊。这个记录或许在未来的30年、50年都没有人破也不一定，很难破。因为姐妹啊，应该说姐弟同时在同一年分别拿到这个甲组跟乙组单打的冠军，这个相当难了哈。是啊，过去我们也知道有这个。黄家琪跟黄家欣这个姐妹啊，是他们也都拿到排名赛的女单冠军过啊，但是不可能在同一年，不可能在同一次，应该说这样子的。这个黄家琪当然是她成名也很早啊，但是雪梨奥运的也是达到了这个奥运前五，算是第八名，但是是并列第五。除了这个黄家琪之外，谢玉兴是不是也是打到前八啊？对，北京奥运。
这是我国羽球赛史上在奥运应该说历来最好的成绩了啊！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任何羽球选手在奥运会拿到奖牌过，这是我国选手的这个成绩了啊！所以如果能够拿到奖牌啊，肯定是一个石破天惊的一个记录啊！是。机会来了，可能麻烦了，因为现在陈进程也不想打死他，所以会通过的多拍就是拉掉，所以李家豪可能脚的这个伤势就可能会叫，会叫成他的致命伤。对，不过对李家豪来讲啊，千万不要在这个十六七岁啊就受到运动伤害之苦，这样绝对会影响到他的成长，他的球技了哈。好球，这球应该是有过。Service over, four, two. 那之前呢，两位选手啊都是七战全胜啊。上一次陈俊成在104年的第二次排名赛是第四名，冠军说也打进了四强啊，只不过最后没有能够一偿心愿成为甲组选手。按照规定呢是等于他在104年第一次全国羽球排名赛，等于是等于一年前了哈，他在第二次全国排名赛也没有打进四强，等于隔了这个一年之后再度打进四强，而且已经确定成为甲组球员。相对来讲，因为羽球是算是个人的运动，不是团队的运动。在过去我们谈到甲组乙组啊，如果说甲组球员，假设我们是现在玉龙队来讲好了，我报名成为玉龙的球员，我就是甲组球员。相对来讲，这个篮球的甲组球员的资格就比较好拿。对啊。Service over, three, six。排球似乎也是一样，都是用团队的报名啊。是。很明显的这个。背对球网的反手拍的弧形呢，距离太短了一点，让李家豪直接在中场扣杀得分。来到了第三局，情况又跟第一局有点类似啊，是李家豪掌握优势比较多。哎。可惜这个小球还是没处理好，是精准度是差了一点啊。哎，这个球，这球也是。到手的这个肥羊呢，竟然是落入对方的口中了。是。Service over。所以乙组的选手的确应该来讲说他们的拼战精神的可嘉，但是球的细腻度还是跟甲组球员有一点点差距了哈。是，一方面因为年轻了，另外可能交战对手的强度还不够，没有办法淬炼自己对细腻球处理的那种感觉。对，其实还有就是一种感觉，就是他在整个心态来说哈，他还是属于是乙组的心态。在甲组的话，他可能在训练上，他这个要求就是我是甲组的球员。我必须要达到这样的一些境界，这样的水准，所以在整个细腻度会自我要求会更高。
换句话说，这个甲组的训练还是比较有经常性了哈，比较有系统，应该这样讲。而且心态还有心态。嗯嗯。好球，好球，好球。嗯，非常聪明的选择一个比较偏的角度啊。Five。这个这种失误都太过轻易了。嗯，对。11-5，现在在第三局呢，李佳豪是非常轻松的，以11-5，六分的领先来到了第三局的技术暂停时段。待会呢，双方还是要交换场地来做最后的一搏。不过在整个第三局，很明显的看得出来，陈俊成的稳定性比起第二局有一段差距，他的挂网球。处理的失误太多啊，当然这球例外，这球是非常漂亮的抓网成功。当然对李佳豪来讲啊，他赢球最重要的一个，应该说算是历史记录，就是他跟他的姐姐同时在排名赛分别拿到单打的冠军。姐姐李佳欣呢拿到女子甲组单打冠军，如果她拿到乙组单打的冠军呢，将是一个非常难得的记录啊！是，而且很难被改写。嗯。不晓得过去，李佳豪的爸爸李谋洲应该拿到过全国排名赛的冠军过啊，嗯，很多次，很多次。那么妈妈李小丽拿过吗？陈小丽啊，陈小丽也拿过，对啊，所以等于当然都是甲组了。这是等于唯一还没拿过甲组排名赛冠军的，就变成李佳豪。李佳豪，当然他未来如果今年已经确定升甲组了，就是拿到甲组排名赛的这个冠军的机会，应该是有的了啊。嗯。走。Service over six thirteen。中场的拦截。Service over 14-6。冷气球。嗯，应该是出界了哈。Service over 7-14。好球，嗯，这个左手拍打一个对角发拍，这样的攻击让对手很难去预测。哦，接发球的失误，这球太多悬念了。对李佳豪来讲，这球应该很好接的，他可能想做一个接发球直接角度的变化。好，让陈俊成在第三局第一次连拿三分。嗯，好，李佳豪这个时候跟裁判要时间。对，可能又是申请缓护吧。嗯。看起来是他的，应该是大腿啊，
是可能是暑期部的问题。是，这个是男生是大会的裁判长李一书先生。显然过去有一些拉伤的这个潜在的运动伤害啊。从他11月、12月到国外去比赛啊，等于是马不停蹄。虽然说打的这个场次不多，不过这个来回奔波，或者是训练，应该也是蛮累人的哈。是。那么他身上所缠的这个所谓的胶布啊、胶带啊，对，应该就是避免再次受到运动伤害的摧残了啊。竞赛成绩报告。这个是那个是今天势力大同何新宇陈佩佑及以上选手至竞赛组领取奖状。现在拥有6分领先的李佳豪，应该夺冠的几率越来越高了啊！是，这球出手的相当的及时，是感觉得出来这球是李佳豪有刻意的加速，是，对他想要速战速决。可能出界了。挑起来的时候角度就不对。Service over, 11-17。好球，不过这球救的也不错。不过感觉上这一球，如果说这个陈俊成早一点去处理的话，也许有直接扣杀的机会哈。是。不过他好像打得比较消极一点，是他有可能认为说这个刚刚那个球可能会出界，所以时间上稍微有一点等，有一点慢掉。不过对李佳豪来讲，他能够在16岁拿到乙组的冠军，身上甲组也是相当值得庆贺了。Service over。18-12。出界，19-12。19-12。不过李嘉欣在103年第一次全国排名赛拿到甲组冠军的时候，也是不满17岁啊，所以看样子，如果这个以姐弟来讲，这个李嘉欣的起步还是比这个弟弟快一点。不过通常女生应该都是起步比较快啊，强度不一样啊。
再拿两分啊，就对李佳豪来讲就可以拿到整场比赛的胜利，而且是冠军啊，已经冠军点出现了哈，是20-13，有七个冠军点，很明显的，刚李佳豪的在加快速度当中。好球，也是来了个直线扣杀。是，其实陈靖成也是有这个能力啊，即使他的瞬间起跳还有动作也做的都蛮小的，但是加的速度也算是相当的不错。以他的这个打法，其实的确加上他是个左撇子，的确是值得栽培了。好球，好球，打出漂亮的制胜球，漂亮的画上完美的句点。那么，经过三局的鏖战呢，李佳豪是以21-16、14-21、21-14、2-1的局数打败了陈俊成，拿到105分。第一次全国羽球杯在男子乙组冠军，当然很顺利的成为甲组球员。当然更值得对他们李佳来讲值得庆幸的是，姐姐李佳欣拿到甲组女子单打的冠军，弟弟李佳豪拿到乙组男子单打的冠军，等于算是双喜。当然，应该也是国内羽球排名赛一个非常难得一见的记录。是，没错。好，现在立刻进行男子乙组单打的颁奖典礼。获得冠军的是李佳豪，那么亚军的是陈俊成。跟甲组不同的这个情况是，拿到乙组冠军呢没有奖金，不过对他们来讲，能够晋级所谓甲组球员呢，比任何实质的奖金都更珍贵啊！这是一个非常窄的窄门啊！刚刚我们特别强调说，每一年有多少这个乙组选手可以晋级成为男子，成为这个甲组选手。接下来我们重新估算，应该是每一次只有这个14个人而已了哈，14个人可以晋级所谓甲组球员，因为除了男单、女单啊各前三名，还有男双、女双，各前两名啊，可以晋级这个甲组球员啊。前两名的话，等于四人，但是就是混双呢，在乙组是没有比赛，所以变成每一次的排名赛只有14个人能够挤进甲组的这个赛门，一年就是28人。感谢张副主任委员。好，跟大会的赞助厂商，来一起合照留影啊！据说这个在左边这位是赞助厂商啊，驻台的总经理啊。再次恭喜锦守和申先生，锦守申和先生。